今天过来维修一台松下的洗衣机，这个洗衣机用户说洗涤和甩干都没有力气，而且甩干的时候噪音特别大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洗衣机是个松下8公斤的，还是特别大的。而且用户说了，这个洗衣机当初买的时候花了3000多。简单试了一下，洗衣机洗涤和脱水都能转，就是没有力气，洗的时候转得特别慢，感觉有阻力。这个洗衣机是用户2014年购买的，现在已经用了10年了，估计是减速离合器不大行了，用10年已经相当不错了。用户说以前换过皮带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如果减速离合器不好了，阻力大，可以造成皮带损坏，可以说换一个皮带换一个。停机以后用手钻动波轮，感觉有一定的阻力，不像正常洗衣机那样阻力特别小，所以说直接和客户报价更换减速离合器。用户同意后决定把洗衣机拉走进行维修。这种减速离合器是中间一个大螺母的，螺母好拆，但是内筒不一定好拿，有的螺母拆了内筒也拿不下来，特别是海尔双动力的，所以还是拉回去维修比较方便，到时候用个暴力拆解什么的也比较方便。毕竟在用户家，如果你暴力拆卸有点不妥。用户同意后直接拉走，本来就是平反，特别好办，往我的小3轮车上一放就可以了。现在洗衣机已经拉回来了，换减速离合器加一个皮带，报价500，这个不是太好换的，同轴的，和海尔双动力有点类似，带内筒盖的，这个波轮还不一定好卸呢，等拆开看看吧。拆完了发配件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